大家好，我是程璐。大家好，王冕。今天我们来做一个快问快答。去参加别的综艺好玩吗？有没有偷偷为自己的段子积累素材？挺好玩的，但是如果再想积累素材就不好玩，就还是玩吧。玩。参加了这么多综艺，你认为你是一个能够很快适应新环境的人吗？装呗。我看你装的挺好。适应不了就装呗，那咋办？你有时候都装的都看不见你了，是在电影剧组里紧张一些，还是比赛的时候更紧张一些？肯定还是在电影剧组了，因为电影嘛，我毕竟是男主嘛。没有没有，还是在脱口秀的地方紧张一下，因为电影大家就是去客串一下，去玩一下，不是自己老本行嘛。像脱口大会是真正的紧张，想让自己发挥好的地方。遇到受到挫折的朋友，你会主动安慰他们吗？就是别打扰了吧，因为就是你聊一聊就感觉不是安慰他了，就容易挖苦他，就让他压力更大。因为咱们说话是我们说话都特别过分，就不要打扰他就好了。作为总编剧，看到自己的同事心情不好时会做什么？那就问问他稿写好了吗。他马上觉得好像不用没有时间注重心情了。对，马上就好了。快问快答到此结束，谢谢。